这是男生绝对划不走的上帝模拟器，用水箱打造一个池塘生态系统，你将扮演上帝，用45天的时间观察各物种的生存演变。第一天你创造世界，在水箱中加入沙子、泥土等材质，接着往上方添加一些岩石建立地基，再添加一些杜鹃根作为点缀，因为杜鹃根根基不稳，你用胶水将杜鹃根固定在岩石上，然后再往上方铺上一层厚厚的水草泥，最后再加入水源。但是你在网上购买的植物还没有到货，你只好做些其他事情。这是一些3眼恐龙虾的卵，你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孵化它们。虽然它们现在还没有出生，但它们以后将会是这方世界的重要成员之一。但此时的缸中出现了一些问题，杜鹃根上有一层类似毛茸茸的粘液，水箱上方也全是一层，你只好动手清理一下。清理完后，你又给3眼虾们投放了一些食物。7天后，你购买的植物终于到货，但在此之前，你还得安装一个过滤器，确保它们能正常工作。接着就可以加入植物了。植物种植完后，你又往水箱上方添加了一些浮萍。目前这方世界已经建设完毕，这时你决定加入第一只生物，这是一只黄金蚬，接着是一些樱桃虾。刚进入这方世界，它们就开始了探索。它们的主要食物来源就是藻类，而黄金蚬的作用是清理和过滤水质。樱桃虾在水箱中四处乱跑，无心工作。而这时你发现了另一只生物，这是兔子蜗牛，它的外表呈现黑色，身体呈现黄色，导致它在任何地方都引人注意，这也导致樱桃虾源源不断的骚扰它。但在过了2个半小时后，它习惯了樱桃虾的骚扰，于是它开始缓慢移动。它以诡异的步伐移动，在移动的同时并清理水箱。蜗牛移动速度有些太慢了，如果有车在就好了。说到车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21款的比亚迪唐，没想到12万多就买到手了，比新车便宜了7万多，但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一手电车掉价快，买二手的特别划算。瓜子上都是真车源，大品牌有保障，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比一般的二手更放心，还能先试开3天，满意了再买。我跟你说，买二手电车去瓜子二手车就对了。黄金蚬也没有闲着，它跟兔子蜗牛一同清理水质，而樱桃虾们就像脱缰的野马，到处乱窜，而有的虾还搞起了抗日生活。到了第14天，水箱一片生机勃勃，但里面还有着一层毛茸茸的粘液。于是你决定将过滤器换成大功率版本，而过滤器中还有紫外线消毒剂，它们可以杀死水中的细菌。目前为止，水箱一片欣欣向荣，植物和动物们都生长得很好，但有些植物生长速度过快，有的已经超出水面了。而这个时候，你在水箱角落发现了一只蜗牛，上方还有一些卵，可能这个世界里已经有了蜗牛。在找了几分钟后，你在水草上发现了它的身影。到了第20天，你决定加入新物种，这是一些寻参鲶，它是一种以藻类和植物为食的生物，不具有攻击性。樱桃虾显得格外高兴，看样子它很喜欢这位新朋友。虽然此时的水箱中到处都是藻类，但好在每只生物都在努力的清理中。它们玩的好像还挺开心，而有的樱桃虾还怀孕了，就像这只一样，它肚子上的黄点点就是虾宝宝。到了第30天，水底的植物已被藻类完全覆盖，不用担心，因为小虾的出世，现在的藻类清洁团队十分壮大，而浮萍也开始疯狂生长，它们的根茎已经生长到了水下，反而樱桃虾们非常喜欢，它们会在这片区域内来回游荡，因为这里有着很多食物。与此同时，还有一种生物也长大了，这是恐龙虾，它有着3颗眼睛，如今它的身体已经超过了1厘米。因为恐龙虾是一种同类相食的生物，这也导致了现在就只剩这一只了，从50克卵中活到了最后。考虑到只有一只恐龙虾，你决定不把它加入到这方世界了，你准备让其他生物接管它的位置。这是一些小蓝鱼、黑线鱼和3只花斑泥鳅。来了！刚进入这方世界，小蓝鱼就聚在了一起，可能是害羞的原因。为了清理岩石，你又引进了2只斑马蜗牛，它们是清理岩石的专家。小蓝鱼和黑线鱼经常在一起玩耍，但大部分时间黑线鱼都在角落中品尝泥土。如今这方世界到处充满了生机。到了第45天，水箱中长出了很多藻类，如果不处理，很可能对这方世界造成严重的影响。你只好动手清理部分藻类。在你的一番修剪下，导致水质变得浑浊。接着你又给水箱换了一些水。目前这方世界已经发展到了繁荣昌盛，从荒芜到今天，我们足足用了45天。但为了让生态系统更加平衡，后续还会往这方世界添加新的生物。我们下期再见。哎呀！